来自县内各地青年组成的南投县青年联盟于九日上午举办誓师大会，议员宋怀林以及议员陈汉立都到场参与。活动号召超过600位青年出席，由劲歌热舞为大会揭开序幕，现场气氛相当热闹。我们今天青年联盟举办誓师大会，主要就是想要把我们南投县所有青年结合起来，团结起来，一起关心我们的公共议题、公共事务，还有关心我们南投县的公益团体、弱势团体，我们要帮助弱势，然后为我们青年，想要留在南投县，想要打拼为自己故乡打拼的，为我们青年发声，希望南投县未来的南投县县长候选人可以为我们青年谋取更好的福利跟就业机会。县内青年流失外移严重，青年联盟反映县内福利少、工作机会少，南投县要如何让青年回流到南投是需要审视的问题，希望藉由青年联盟的成立，让县内青年多一个与政府沟通的管道，不只是为自己，也为下一代的未来争取更好的生存环境。今天我们南投县青年联盟誓师大会呢，非常的成功哈，来自我们13乡镇的这些年轻人呢哈，6-700位哈，把整个会场都爆满了哈。那非常感谢，就是说我们南投县青年联盟还是对我们的公共事务还是有在关心的哈。那也感谢今天两位候选人哈，有来陈述自己对青年人的这些政见哈。那我们青年联盟是不分色彩的哈，希望说所有有志相同的青年呢，一起来参与，一起来关心哈。那用我们的选票呢哈，选出一个更好的候选人。总会长陈博士表示，联盟不分蓝绿，未来将朝向在地人、帮助在地人、政治中立以及鼓励青年参政等三大目标努力。我们青年联盟政治中立，我们不分蓝绿，也希望鼓励我们青年参政。我们要改变南投，我们希望由我们南投青年做起。我们希望不只是为了自己的未来而已，也是希望为了下一代的未来。我们不隶属于任何一个政党的团体。如果说有候选人硬要将我们定位的话，你将会失去我们青年联盟所有人的心。只要肯倾听我们青年的心声的候选人或长官，我们都愿意全力支持你。议员陈汉立相当关心青年事务，希望各界能够重视现在青年的声音，大家共同携手打造更好的未来。民意新闻简玉芬南投采访报道。